泰国的熟食区都还不错，听说这种虾饺很好吃，然后尤其是这个汉堡，没什么东西可以吃的时候，你就吃这个汉堡吧。刚刚看泰国人买了这个 U 的，然后俄国人买这个孔雀，最后啊，我跟了泰国人买了这一罐，然后真的还蛮好喝的，很回甘。嗯，因为我觉得俄罗斯人的口味应该是跟我们不一样，泰国人应该比较跟我们合。然后来泰国呢，优格也是很好吃的一个东西，又很便宜，所以来泰国也要买一下优格，便利商店买就可以啦。听得懂，碰到嘴，碰到嘴。也不贵嘛，这个。留下来的照片就是对啊，进肚子。泰国麦当劳最大的特色就是它的芝士是跟其他麦当劳是不一样的，感觉怪怪的。现在麦当劳、肯德基都有当地的特色，这就是他们的肉卷之类的吧。这是泰国的凤梨，然后原本吃下去没有很甜，可是加了这一包，就变得很甜。然后这个有点糖，又有点盐，又有点辣椒的感觉，很奇怪，但是还不错吃啊。一个政府，他们有过。
谷市就是这样塞车啦。这只恐龙有点怪怪的，这是韩国区。快炒。在这个超市吃饭啊，你要有这张卡，然后你才可以买东西，是用刷条码的方式。然后如果你吃剩的，还可以再去放回来。所以这是储值式的。这是泰国的捷运。泰国的房间都还蛮大的，比起日本来说啦，那些先进国家。之前去欧洲住一单人房，哦，真的是超小，空间大概就是前面这张床这样子而已，然后配一间很小很小的厕所。这个排队的就是网红店，泰国人到底在吃啊。最后结尾有没有看到那边啊？一个灯，两个灯，三个灯，四个灯，我号码那里有没有？那叫做结账柜台。而且这个是一定要买，我没骗你。是是啊。一个便当35块。都很便宜。咸蛋波卡还蛮酷的，听说还不错吃，我就买一个回去试试看。这个大卖场啊，连欧都麦都有在卖。好，这是这一车是我买的。他们的公车没有冷气耶，开窗户的，爆热的天啊。好，每日一优格任务完成。配着糯米饭，这样的搭配只要20块而已。
又忘了哈，就有点像饭团，然后配肉之类的感觉。